贵宾，请大家依序入座。好，我们掌声欢迎他们，好不好？谢谢。2、1，请揭场。对第一届立委的时阵，就开始伫咧争取这条路。那当时水利署都有讲要甲咱补助，但是当时因为10米甲12米牵涉到咱的这个环评的部分咯，所以延迟了真久。那咱这个经费水利署隆重补助予咱这个9600万，咱县府家己摕6400万，总经费是1亿6千万。那这条路拓宽了以后，未来为台中港甲咱的这个和美交流道会使讲变成一个真方便的这个道路，也袂去影响到咱全新工业区、咱和美甲新港的这个用心哦。通车典礼吼，我相信会当来解决吼，会当互咱为这个大型的车辆吼，为这个高速公路内，就来开这条滨海路吼，直接为台中港过去，莫搁经过咱的工业区吼。我嘛伫进前吼，一两个月前配合着咱厂协会吼，咱工业区这边来做一个相关的分流吼，甲公五路吼相关的一个标示，来做一个会当讲吼，咱的动线进出吼，会当更加来安全吼，会更加动线顺畅吼。前方的镜头，来给我一个赞哦！无需提案，赞。